国王认为军事的见解有理，所以我已经命人各中按下这事。王姨啊，父王，你文武相传，地位贵人，国王打算命你为元帅。太阳寺，洪杰，你为副元帅。楚六军现在马前先锋，今日带兵攻打玉门关。了解。慢请。洪杰，心里认为，皇帝，你有什么代志尽管讲，唔免吞吞吐吐。是。东条乃是天朝大国，但下凉州之地西为外宽，所以你认为我军要攻打玉门关是无必胜的把握性？我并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国兵精粮足，变哪会无必胜的把握呢？也毋过。东野中上将如云，公主虽然是武功未歹，到底伊也是闺中的女子，由伊挂帅，恐惊的。哦，原来东兄你是唔甘心我挂帅？我并无安尼想。谢师你若败在东将之手，敢毋是误了大事的？我是袂放心啊。那安尼是东兄就爱怎样才会放心呢？除非你胜过我的雪花手之下。好，为着要让东兄你放心，我着以雪花枪甲你比一个关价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你请出师，兄妹就要来比武，那安尼对出师有不利呀？不要紧，我甲东兄是当练雪花枪，也毋过从来就毋捌比试过。请你下旨，互我甲东兄比试，以雪花枪甲东兄比一个关键，让东兄甘心情愿做我的副帅。好，要比试，什么人胜，什么人败，千万点到为止，唔通相对方下。遵旨。
免比啊，唔免比啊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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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多谢东兄小娘。唉，好了好了，我甘愿做你副元帅。多谢东兄。王时王德，在。命令两人积极点兵，王再命马达강海，随军东行。是。但愿恁早一日攻破玉门关，夺取大同江山。遵旨。接过来哈，接过来，接过来哈，进来。哎呦，老师啊，你进来了呀，老师啊。是安怎？我你逐日直接徛咧分饭，你这张故事你毋捌看咯？真哦，有啊，我有看到，这已经打2、3天。打2、3天，你哪免进来甲我讲？我唔捌你，我都唔知影写安怎要安怎甲你讲。哎呦，你耽误大事啊啦！这啥物故事你知？迄啥？啊，这是朝廷哦，在招募新兵的故事啦。哈，真实的哦。为着我唔捌你，差一瞬啊就去误着你的大事呢！较紧嘞，较紧嘞，较紧嘞！是误着我什么大事？啊，就大志兴趣啊，互我讲啦。说唔知即马吼，迄西凉国行动大兵来攻打玉门关，啊，即马苏良甲魏武挂帅，咧招新兵要去征西呢。小弟啊，你逐日伫咧练武哦，即马就是你出身的机会，啊，你看。对，换我啦！对，老细啊！你著赶紧去投军，今仔日吼是最后一天呢。啊？是你？原来是许元帅。你也要投军是？是，请二位元帅受了。哼，
若毋是为着四平贵，表弟你从早就甲宝钏成亲。哼，我拄好利用这个机会替表弟报仇。是嘛？本岁入去就为你加添一个名额，有10打大茶8刀米，会用做你安家费用啊！多谢寿万岁。大将，万岁！楚江河都伫个闹妖怪，害人不浅。听讲四平贵不业不管，哼！明日先去楚江河收妖怪了后，再来洛阳收河啊！这要哪会用这？太危险了！你敢假去？有何敢？是袂使。楚江河妖怪十分的厉害，大顺良田无数。假使若是有人接近伊，一定会被伊踢死。你千万就唔通冒这个风险啊！多谢寿万岁你的忠告。除妖，伊来是为民除害，你来咧，小根本就无相信世上确实有妖怪，所以我要看一个究竟。乃是你应得做事，可帮你将坏爹娘必定成功。你这个查某囡仔哦，实在愈来愈唔捌礼数。这么踮相会内面，你还咧大声细声话？就是嘛，小家主是不如大家奴。你是相府内面的查某囝呢，敢讲礼数这你也唔捌？夫人啊，大小姐、二小姐，唔是我厝内咧放肆啦，是因为吼。这件代志哦，实在足欢喜的呢。什么代志是？啊，煞唔知影讲吼，迄楚江河吼有出一只妖怪，妖怪哦。哎呦，好啊喏，这款代志阮早就知影，敢着搁轮到你讲是？啊，不过现在迄个妖怪吼，已经有一个人甲伊收服起来呢。迄个人吼，听讲是号做四平贵，安尼就是咱三姑爷嘛。哎呦，伊迄款人敢有法度收妖？春兰呐，我看敢是你听唔对，敢是楚江河内面迄个妖怪食一个人，迄个人叫做四平贵哦。金川呐，安尼啊？四平贵是甲你什么冤仇？你哪会这么怨恨呢？甚至讲这款话伫咧咒骂呢？我林妹，四月赛会当收妖。因讲是替百姓除害，而且佫建立一件大功劳，咱毋都爱替三妹欢喜，毋则对？哼，你哦，心肠就是这么矮啦。若看人出头，你就嫉妒啦。恁三姐妹拢是为娘亲生的查某囝，应该毋都爱互相敬爱。以后你就爱甲恁大姊小学一下，有听到？
阿娘，你是足偏心的啦，当代志都拢要怪我。其实我也毋是安尼想啊，我只是无法度相信讲，他像四平贵迄款人，敢才是有法度受邀。嘿，人这吼是千辛万苦的呢，人喺规家仔路的人吼，大家拢嘛安尼伫讲。当然只要有一个人造谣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这款代志就自然会传出去。如果若讲真是有这个代志，你想，咱会唔知影心？有道是后门深似海，咱深机相府，大门不出，里门不迈，你哪会当知影呢？哦，春兰啊，四边柜收妖的代志，你探听了后，是有搁讲什么事？你紧甲我讲。是，我吼是听到家下人伫咧讲啦，讲什么吼三姑爷伊是奉吼大姑爷甲二姑爷的命令去收妖的。结果吼，迄个妖怪吼，真正有三姑爷甲伊收起来呢。原来吼，伊是变做一只足大只的马，讲什么是叫做肮脏灵马啦。阿娘，我都甲你讲过啊，我绝对袂去乌白用唔对的。这款代志吼，绝对无可靠。咱四片柜只不过收一只6块马仔尔嘛。你开来讲呢？妹。你唔通遮尔啊早就下断语。阿娘，既然甲是苏良甲瑞吼派四妹赛去，听来因两个若是回府，是真是假，自然就会当知影。死袂使！原来楚江河的妖怪就是这匹马，正是。出马无悔是辛苦，红冠舞尽一出马俏兮跑千里，出江山顶，出江山顶做相遇。外塞淡色两人行，本水立刻走两平，肮脏了马相依离，摇滚多多，摇滚多多，随棍行。多谢万岁。万岁！四片贵妇的高强，如果收服肮脏人马，你命伊做校官督府，安尼敢袂伤过委屈哩？哦，也哪呢？以你之见，以我之见，如果若是要重用着四片贵，不如命伊做马前先锋。有道理。死袂使，本帅就命你为做马前的先锋官。遵命。你还赶紧倒转去四别三小姐，明仔载大军一透早就要起程。遵命。四片贵，你是我马前先锋好做事，
以西凉大军交战之时，本顺派援兵予你，予你4点缓兵之中。